遭封权力之后，立刻被杀了无数的人类和神族。我等一下上来安排。等一下，我先信仰一下其他东西。我要怕几年休息。这股邪恶的势力。执行官衙，把神族狱。成为了圣堂武士与黑暗圣堂武士的领袖，身为大主角，他团结了双方。哎，对，你那个一直喷声音耶。是不是本来在下面那些来这边闹？展开阿 K 啊，那个我跟你讲，你踢到铁板啊！
好怎么找你？这里有好友吗？有啊。怎么加好友？我忘了。什么？欢迎手机找你。你取看到，我按到，再开一次，来玩一下新动作。好的。干嘛？我怎么不能选新种族？因为我没买啊。啊。不然你开，你开那个，你开的。开多久？很久就好了。然后你那个要设定，设定什么资料片？找特定，特定。然后我要怎么邀你？嗯 ，shift 加 tab， 然后右键点我的头像邀请。我要开好友名单是不是？不是那个开你开房间之后不是有个邀请吗？邀请自由器。下东南亚国家，像有一个东南亚国家，好像可以，有人说可以练。Aaron。啊？怎样？不是我说。结婚你信不信？跟左手还是右手？干你！自己动自己来啊！定家人。我跟我的左脚啊，行不行？左脚？你有练瑜伽是不是？也蛮可怜的。玛雅？马来人啊？马来人可以练。第三号王位，好，等一下，我看马来的抓抓刀勇士。听说每个星象一定都会有各种种公司的协议。不要吵，不要吵。请坐。拜拜。没有，我在说那个啊，我在说 Magic 啊，那协议乱按。Aaron 对我这么好，终结是条约。我们那些新文明不是都一些外劳国家随便去？很好啦，我是说那条约时效是什么？下面会有一个条约。去开场歌，先讲他吧。原版电脑游戏者，还有电脑游戏者。你那个如果是这种 AI 的话，你要绑在快攻，对吧？标准难度用难就好了，都可以。
不是有一个你可以玩其中一个那个越东南亚的吗？对啊，我觉得东南亚都感觉怪怪的。匈奴、马、沙尔。哦，你有种族歧视哦。哦，快捷键都不一样，好不好？好不习惯呢。他为什么按那个房子，他就自动进去了？我给他取消单一键一键进入，他还是会有的。糟糕！哎，问吃鸡怎么开地图？哎，对，你要上网查。然后上网查，我没有背秘籍。发现敌人。两个果虫哎，好多、哦！让我慢点。
boss 比我慢哦。太多了。现在走的都走稳健路线。他的路好远哦，超远的。农民做几个啊？黑暗时代的时候啊，25个左右，25个，并不多哎，20个而已。我还觉得有点，好像有点太多了。市场盖起来就直接开室友队友那个颜色，队友的那个位置视野啦。我那是不用再升级那个指南针了。
好多果树哦。 你的马去探路啊。 羊会走路欸，以前的羊都不会动，这个羊会动欸。哦，不对，那是回射。哎呦，打你！ 你在打我！战象来了！咚咚！哇，战象走太慢了，没办法防御。战象可以拿来快攻。
快点哦，两个都来打我。会打。干好多、哦，好。对，来帮一下援军队。你哦，你那么惨啊 ！GG 了啊！真是输嗨了。等一下，我现在也没什么军队。我刚才也不太懂他为什么可以憋出那么。